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学习我们的圣经如何说这个系列。今天是我们第一次。已故的约翰·奥德纳牧师写了一系列的文章，这其中有25篇，在一个总的题目下叫做圣经如何说。这个我前几天已经把他的那个一段简单的介绍发给大家了，他所有的这25篇文章都是根据圣经的原话原文来解释圣经的，就是新教会对圣经的一些理解。他的这25篇文章呢，针对的就是传统教会对圣经的一些理解上的一些和新教会不同的地方，很有意义。然后我现在就开始啊，我读一段，宝群读一段，其中有一些部分呢有绿色的这个标记，那是马林给我们标出来的，里面把那个圣经的那一段文字已经就连接起来了。圣经的内衣，约翰·奥德纳牧师。有些人只是从字义上看待圣经中所说的大部分内容，另一些人则认为圣经是象征性为主，更具深层的意义。有时候这两种不同观点之间会产生冲突，一方坚持认为任何对深层意义的探求都是出于不相信上帝明明说的话，另一方则宣称只有通过对象征的解读，圣经才会变得对现实有意义、有关联。所以，如果解读圣经并不只是个人意见的问题，不管我们是喜欢字面解读还是象征解读，我们都应该看看圣经是如何解释自己的，上帝如何告诉我们去解读他的启示呢？他是不是指出我们应该寻找更深层次的意义呢？耶稣说，所有律法和先知书的核心都系于两大诫命，即爱主和爱邻舍。但圣经中有些地方似乎并没有说要爱上帝和他人，圣经中这些部分是否真有隐藏的意义，是教我们如何去爱的？耶稣解释说，关于谋杀的诫命不应该仅仅从字面之意来理解，在更深的层面上，他禁止仇恨和蔑视。你们听见古人说不可杀人，只是我告诉你们，凡无缘无故的向他弟兄发怒的，难免受审判。这是在马太福音的5:21-22。同样，禁止奸淫的诫命，其深层的含义是禁止淫乱。你们听见古人说不可奸淫，只是我告诉你们，凡看见女人并贪恋她的，这人心里已经与她犯奸淫了。这是在马太福音的5:27-28。耶稣经常表明，旧约圣经中包含着比初看所显示的更深的含义。例如，他告诉门徒，旧约中有许多关于他自己生命的预言，他们没有明白。从摩西和众先知起，凡经上所指着自己的话，都给他们讲解明白了。路加福音24:27，他开了他们的心窍，
使他们能明白经文，路加福音24:45。耶稣表明，旧约中的故事是他自己生命的象征，即使这种象征在字面意义上并不显明。例如，玛纳的故事就象征着耶稣是生命的粮。那从天上来的粮不是摩西赐给你们的，而是我父将天上来的真粮给你们。这是在约翰福音的6:32。另一个内意指向耶稣的故事是铜蛇。摩西在旷野怎样举蛇，人子也必照样被举起来。约翰福音的3:14。这与约拿和鲸鱼的故事相似。约拿3日3夜在鲸鱼肚腹中，人子也要这样3日3夜在地心里。马太福音的12:40。耶路撒冷的圣殿是旧约中许多故事的场景，也是耶稣的象征。约翰福音的2:19-22。这个地方我显示出来的这个绿色的字体上所连接的这一段经文，你大家能看见吧？大家看不见是吧？哦，我能看见。你能看见是吧？我是用的那个 laptop 那个笔记本。啊，我这是这样，我这可以看见，我这可以看见。啊，你可以看见。好了，我把这段读一下啊。耶路撒冷的圣殿这段话，在约翰福音2:19-22。耶稣回答：“你们拆毁这殿，我3天之内要把它建造起来。”20，犹太人说。这殿建了46年，你3天之内就能把它建造起来吗？21，但耶稣所说的殿就是他的身体。22，所以当耶稣从死人中复活以后，门徒想起了他说过这话，就信了圣经和耶稣所说的话。这个我把这下面这段读一下啊。保罗也鼓励我们超越旧约的字面意思，他要求我们遵守法律的灵意，而不仅仅是字意。唯有里面是的才是犹太人，割礼也是在心里的，在乎灵，不在乎字句。罗马书2:29，要按着灵的新样式，不按着字句的旧样式来服侍。罗马书7:6，因为那字句是叫人死，圣灵是叫人活。格林多后书3:6，请注意啊，我这儿要解释一下，这个圣灵啊，在英文的圣经上，这个地方实际上不是 Holy Spirit， 它是就是 Spirit， 就是 Spirit。但如果是 Spirit 的话，在很多情况下，我们翻译成灵，或者是灵异，或者是灵性啊，未必是一定说是圣灵。所以这个地方如果按那个英文的那个意思呢，我们把它翻译成灵异叫人活，似乎也是合理的。好，宝军。保罗经常指出旧约中的深层含义，例如他说亚当是基督的象征，罗马书5:14。亚当与夏娃的婚姻象征着基督与教会的婚姻，以弗所书5:31-32。另外，挪亚和洪水的故事象征着洗礼和重生，彼得前书3:20-21。那个广斌 ，sorry， 打扰一下，广斌那个原文就是罗马书5:14是在那个五字的上面，
哎，我知道，我知道，我让他把它读完，我在这儿再一个一个再读。啊、oh, ，OK。哎，就不中断了。哎，让他读。Okay. 以色列的会幕及其陈设，以及在会幕中进行的所有仪式和祭祀，都是耶稣救赎工作的写照。这些地上的东西是天上之事的形状和影子，是现今的一个象征。希伯来书的八章五节，九章九节，哥罗西书的二章十六到十七节，亚伯拉罕、撒拉、夏甲和他们的儿子的故事也是象征。夏甲的儿子代表主与约犹太人的约，撒拉的儿子象征着基督里的新约，加拉太书的四章二十二到三十一节。好，我现在把这几段特别标出来的有圣经连接的地方，我把圣经的这一部分连接打出来。哎，我怎么打不出来呢？哦，亚当是基督的象征啊，这一段话就是罗马书。哎，不是不是，这个上面好像我打不出来了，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么我就看底下吧，以弗所书啊，以弗所书刚才我已经。以弗所书讲的是亚当与夏娃的婚姻，象征了基督与教会的婚姻。这段圣经上是这样说的，三十一节，为了这缘故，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结合，二人成为一体。三十二节，这是极大的奥秘，我是指着基督和教会说的啊。然后呢，彼得前书的这个地方就是挪亚的和洪水的故事，象征着洗礼和重生。彼得前书三章二十到二十一节，二十节，他们就是挪亚建造方舟的日子，神容忍等待的时候，那些不顺从的人当时进入方舟，积着水得救的人不多，只有八个。二十一节，这水预表的洗礼现在也拯救你们，不是除去肉体的污秽，而是借助基督，借助耶稣基督的复活，向神许愿，长存纯洁的良心。哎，下面撒拉的儿子象征了基督里的新约，这一部分在加拉太书四章二十二节，经上记住说，亚伯拉罕有两个儿子，一个出于婢女，一个出于自由的妇人。二十三节，但那出于婢女的是按住肉体生的，那出于自由的妇人的是凭住应许生的。二十四，这都是语义的说法。那两个妇人就是两个约，一个是出于西奈山生子做奴仆，这是夏甲。二十五，这夏甲是指着阿拉伯的西奈山，相当于现在的耶路撒冷，他和他的儿女都是做奴仆的。二十六，那在上面的耶路撒冷是自由的，他是我们的母亲。二十七，因为经上记住说，不能生育没有生养的呀，你要欢心，没有受过生产痛苦的呀，你要呼喊，大声呼叫，因为妻与妇比有夫之妇有更多儿子。这段话啊，往下我读下面这一段。出埃及记的故事，
讲述了以色列子民如何逃离埃及，在旷野跋涉40年，最后在应许之地安家落户。许多人认为这象征着我们脱离罪的奴役，经过磨练和试探，进入天堂的属灵路程。但圣经自己是否表明这是一个比喻，或者是一个有内层含义的故事？事实上确实如此。诗篇78章开篇就说，我要开口说比喻，我要说出古时的密语。接下来的比喻就是这个整个78章啊，这个里面比较多的内容。接下来的比喻就是因为刚才呢，我要开口说比喻，就是这一章的一开头就这样说的。接下来的比喻呢，是关于埃及的灾祸，过红海，从岩石上取水，领受天降的玛纳等等出埃及的故事。因此整个出埃及记的故事就是一个比喻。先知何西阿写道，当以色列是一个孩子的时候，我爱他，就从埃及招出我的儿子来。何西阿书的11章1节，显然这里的孩子指的是幼小的民族以色列。被招出埃及是指出埃及的事件，但在更深的层次上，它指的是基督自己预言在耶稣的生命中将会发生什么。马太福音的2章15节。好，马太福音2章15节这段我读一下。住在那里直到希律死了，为的是要应验主及先知所说的，我从埃及召我的儿子出来。从中我们可以看出，旧约中的许多故事都象征着基督和他的救赎大事，但新约中那些没有直接解释的故事呢？他们是否也有内层意义？很多人都看到以色列的儿子约瑟和耶稣之间的平行关系。下面的表说明了约瑟是如何象征基督的，尽管这象征在基督降临之前无人能够明白。耶稣和基督的比较，约瑟和耶稣的比较。对，约瑟是个牧羊人，耶稣是我们的牧者。约瑟是个爱子，耶稣是个爱子。约瑟被剥去外衣，耶稣被剥去外衣。约瑟被犹大卖了20块银子，耶稣被犹大出卖换取30块银子。约瑟被他的兄弟们抛弃，耶稣被他的门徒抛弃，约瑟被诬陷犯罪，耶稣被诬陷犯罪，约瑟和两个罪犯一起被关在监狱里，其中一个被释放，耶稣与两个罪犯一起被钉在十字架上，其中一个得救赎。约瑟成为全地的统治者，耶稣成为天国之王。约瑟为饥民提供粮食，耶稣为饥饿之人提供生命的食粮。约瑟与他的兄弟们团聚，兄弟们跪拜他。耶稣与他的门徒团聚，门徒们敬拜他。
约瑟与他的父亲团聚，耶稣与他里面的圣父合一。圣经本身从来没有特别说过约瑟故事的内在意义关联着基督，那么在圣经没有做出特别解释的地方，我们是否可以探究更深的意义？我们已经看到基督应验了许多隐藏在旧约故事中的象征性预言，律法和先知书的每一部分是否都包含了对耶稣生命的预言？耶稣说，莫想我来要毁掉律法或先知，我来不是要毁掉，乃是要成全。我实在告诉你们，就是到天地都过去了，律法的一点一划也不能过去，都要成全。这是在马太福音的5:17-18。如果耶稣在一点一划上都应验了律法和先知书，那么这一点一划都必然包含对他生命的预言，或者象征性的隐喻，或者明白无误的说明。到目前为止，我们重点讲了旧约，那么新约圣经呢，是否也包含着那一层含义？耶稣经常用比喻说话，若不用比喻，他就不对他们说什么。马太福音13:34，他告诉我们，最终他会向我们揭示他话语的内意。我还有许多事要告诉你们，但你们现在担当不了。这些事我是用比喻对你们说的，时候将到，我不再用比喻对你们说，乃要将父明明地显给你们。约翰福音16:12-25。那启示录呢？这本书中的很多东西看来明显是象征性的，比如这本书讲的四骑士，一个骑着白马，一个骑着红马，一个骑着黑马，还有一个骑着灰马，叫死亡。大多数人都能看出，这些不是字面上的马，而是其他事物的象征，比如战争、饥荒和瘟疫。这是在启示录的6:1-8。大多数人都意识到圣城新耶路撒冷是天堂或地上新纪元的象征，而不是字面的千里高城直耸云端。好，我现在把这个启示录的这段话啊，6:1-8念一下，这个有点，我看你要 double click。我知道啊，不能 double click， 我一 double click 反而就没有了。没有，我只能把只要把这个 mouse 放在上面去。不是，你 double click 上边那个，它就把全部都收回来。算了，无所谓。不行。OK。你这鼠标好。6:1，羔羊揭开了七印的第一个印的时候，我观看，就听见四个活物中的一个，好像发出雷轰的声响，说：“你见四个活物中的一个发出好像雷轰的声响，说你来。”二，我观看，见有一匹白马，骑在马上的拿着弓，有冠冕赐给他，他就出去，得胜，并且要再得胜。三，羔羊揭开了第二个印的时候，我听见一个活物说：“你来。”
四就有另一匹红马出来，骑在马上的得了权柄，可以从地上夺取和平，使人互相残杀，又有一把大刀赐给他。五，羔羊揭开了第三个印的时候，我听见第三个活物说，你来，我观看，见有一匹白马，一匹黑马骑在马上的，手中拿着天平。六，我听见在四个活物中间仿佛有声音说，一公升小麦卖一个银币，三公升大麦卖一个银币，酒和，哎呀，我这个地方叫出了没法出的很全，后面这一部分没有显示，后面这部分没有显示，并什么什么酒和什么也不可糟蹋，因为下面没有，我看不见了，我就不读了啊。96-6章。待会儿可能雅哥会给咱们解释一下。哎，好的。如果启示录完全像旧约的预言一样，它一定包含了许多隐藏在预言中的象征意义。这些象征只有在预言的事件发生后才会显明出来。圣经是上帝自身的启示，作为上帝的启示，圣经包含了无限的真理。为了更充分地看到这些真理，我们必须寻找圣经本身指给我们的更深层意义。如果我们这样做，主就会打开我们的眼睛，从他的律法中看到奇妙的事，使我们能越来越清楚地看到主自己在一点一画中显现。阿们。好，这是这篇文章的全部内容。现在我们请雅哥给我们讲一讲他这一段时间在讲那个瑞公的揭秘启示录这本书的一些感悟一些理解啊。雅哥请。Great. 雅哥还在办公室，他待会儿6点多以后可能可以。哦，行，那没问题，咱们大家可以先讨论。我先跟那个小音解释一下，就是那个上次咱们不是说的要那个七个小册子吗？因为这个我们想起来就是要读这个吧，所以就是那个七个小册子暂时没有时间加上，以后咱们再加哈。那个小册子是这样的，那个小册子呢本来是针对那个瑞登堡书每日一读这本书呢，它是每一个礼拜有七段，我看了一下那个那些内容呢，如果读下来实际上很快就读完了，所以这个时间好像有点太短，所以当时他想可以再加点什么内容，就那个七本小册子里面的一些内容可能会加到那里面，而不是我们这读的这个现在开始读的这25篇文章。我们现在开始学习的这25篇文章的每一篇的内容多少已经够分量了，就够我们这一次的。你看现在刚才我读下来，加上那个这个圣经里面的一些链接，所以基本上已经读了25分钟了。这个时间就已经很多了，所以我们在这25篇文章的学习的过程中，大概就不加额外的内容了。现在大家有什么？谢谢王斌。有什么要讲的感想、理解等等问题都欢迎。如果大家还没有想好，我先提几个问题，我准备了几个问题，咱们可以一起先讨论一下，好不好？好，非常好，太好了。有一个呢，就是说，其实这段这篇文章吧，的确是非常的有力量。
因为就是说传统教会哈、啊，咱们就稍微提一下，很多这个比较这个从小都读圣经的人啊，他们就比较不太这个愿意去探究啊圣经上字面上没写的意思啊，这个我觉得我自己这个读完这篇文章以后，确实是觉得有很多啊，圣经上有很多言语都是这样的，比如说吧，在那个马可福音第一章十七节，耶稣说呢。你们要跟从我，我要叫你们成为得人的渔夫。那就是从字面上来讲，什么叫得人的渔夫呢？是不是耶稣要求他的这个门徒们就是去为上帝去找人呐、啊、得人呐、啊、就是这种或者抓人呐、啊、这种意思呢？大家有什么想法？好，谢谢。你这个问题呢，使我想起来，殷牧师经常强调的一个概念吧，一个理念。嗯，就是新牧师，不是新牧师，新教会并不着意，并不在意是招募人加入教会。他的意思说。你看，有传统教会经常会在这个当地的报纸上、一些媒体上打广告，就告诉我们这儿在哪儿呢？我们是搞什么？我们是崇拜的什么？我们是这个我们的这个基本的教义，我们信的是什么？也经常打广告，新教会不打广告。那么意思是什么呢？就是新教会的目的或者宗旨吧，根据史威登堡所传达的这个来自上帝的这些旨意。我们不是要着意的扩大自己教堂的人数来每个礼拜来崇拜的人数，而是要让教堂进入人的心里面。你到不到教堂来去崇拜，并不能作为一个硬性的指标来证明你是不是真正是信神的。哎，只要教会真正进入了你的心里面。即使你不能经常来参加这个形式上的外在的这种敬拜，那么你仍然可以认为你已经是一个基督徒了，或者是一个新教会的人了。嗯，对，这就和刚才马林所说的这个问题啊，问题的问题，我想应该有一定的关联。所以我就想到这儿，先谢谢。对，就是。耶稣叫他的门徒们成为得人的渔夫哈，这个史威登堡有过解释啊，他就是说这个鱼在这个灵意是什么意思呢？它实际上鱼是在水下的，不太容易被看见的，这个实际上呢，它的灵意是意指这个深层的意思呢，是意指我们的内心，我们每个人是内心深处的这个信仰，这个比较良善的这个东西，可能还没有被容易看得到。这个，耶稣呢，实际上就是说教导他们的门徒不要去论断人，就是刚才谁写的，这个嘉林写的哈，得人如得鱼，是就是说，不要论断人。每个人他都有善良的，这个内心深处都有善良的，所以就是说我们跟刚才广斌说有一些联系了哈，就是说我们要就是以良善对人，然后呢就是等于是对每个人呢我们都要有一种良善的这个怎么说呢，不是判断吧，我不知道这个应该怎么说，就是那个意思，就是说你看人就应该看到他的良善之处，可能表面上没表现出来，但是主已经看到了。所以就是说圣经这个 深层的意思哈，对我们就是说完整的这个理解，我们的这个主，我们的上帝，我们的这个耶稣主他是一个多么良善多么爱人的这样一个主。下一个问题呢，我就想就是
能不能稍微的大家议论一下哈，就是说我们作为人，因为我们的思维呀、理解力呀都是很有限的，所以耶稣也讲了，有些东西呢我们是理解不了的。那么呢，就是这个字义是不是对我们这个人来说是不是就是可以了呢？或者就是说就是足够了呢？这是问题。请大家畅所欲言。我觉得就着刚才马琳姐妹提出来的这个问题啊，我觉得有的时候也是蛮矛盾的，因为也不得不说，就是说好像传统的基督教会确实是在这个广传福音或者说让人认识主上面至少起初的那个是似乎也是走得对的，就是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好像也挺为这个神着急，有一点像是这样子就是说就是会感觉上新教会如果是按照这个几百年来，就是像我们才刚刚知道，那么就是好像挺担心的这个是我会觉得那更何况是比如说像内义像这些就是说一旦讲不清楚，就是传统的那些当固化在我们里面了以后，事实上也是挺难去，就是很多人很难去好像内层被打开去相信通过史维登堡揭秘了这个神国的这个启示，好像就好像很难跟别人说。当然了，如果是注重在我们内在的一个更深的去了解神更深的去爱神，那是可以的，就是看了史工基本上还是能够导向我们自我的一种对神的这个提升对天国的寻求自我的这个内在生命更加完善，我觉得这个是完全可以的。但是也有的时候也不得不承认，就是好像新教会的这个好像发展，或者说他好像还是在这个就是传统基督教会在使人知道神、认识神上面起了极大的作用，大家觉得呢？你说的当然有道理，我觉得不错。这个传统基督教会呢，使得更多的人就是像走遍天下，更多的人是认识这些道理、这些真理。对比之下，人们就会觉得，哎，你新教好像没有那么大的热情，或者没有那么大的那种勇往直前、冲锋陷阵的那种冲劲儿。这个东西我觉得好像我还也没法说的好像很清楚。但是我们会看到有一种什么很常见的现象呢，就是人们我就经常听到一些实际上对于信仰并不太深入了解的人，他们评判一个教会是否成功就看他是不是热闹或者是不是人多。我听到好几个人这样，哎呀，说那个他们一崇拜一上千人呀，那个站起来那个声势那都多么厉害，好像多么震撼人心。这样的判断标准是非常外在的，非常外在的。当然这样的评判也是不可避免的，因为毕竟他如果是本身就不是个基督徒，或者是本身就不信神的人，不信这个信仰的深层含义意义的人，所以他们评判的信仰无非就是看你是不是人多，是不是吸引更多的人，是不是使我能得到好处，是不是能让我能把我的那些毛病或者那些困难都帮我克服。他们注重的都是这种很浅的东西，或者说就是这个尘世的东西。这个当然新教会特别强调内在的东西，这里面是不是传统的就是这250年来
传统的这个新教会有些事情做的是不是还不够，我想也可能也会有，应该说还会有，这里面也有可能很多客观条件的限制，或者说还需要主在适当的历史关节点上兴起更多的人，兴起更多的人。我其实参加过，马林，你说，对不起。那我就简单，就是我先说，参加过这种啊，就是说这个教会啊，特别大的教会，这个。我的体会呢，其实我参加了好几个，从墨尔本到布里斯班。我的体会呢，其中有一个教会，他我觉得他做的就比较完整啊，就是说有的那个人特别众多的，上万人，成千上万人的那种教会啊，他比较注重这个就是人，其实你刚认主的时候，其实情感上挺敏感的，因为主是爱嘛，所以就是说主的那种爱对你的这个影响啊，在你的情感上其实有很大的这个冲击，所以呢，就是说这些教会呢，就是把人的情感能够调动起来抓起来首先是哈，所以有的人就觉得这种情感在驱使他去教会去认主这样呢，就是他越来人越多，但是呢，就是说对于这个去了教会的人，怎么去灵性的成长、悔改真正的就是说这个做到就是主我们主要求我们的活出耶稣的生命来，这一点呢，他们有的时候倒是忽略了。我参加的教会就一个在墨尔本，他也是这种，就是说非常热情啊什么这些的，但是有一点，他的这个学圣经他是不含糊的，就是家庭小组，其实我是刚开始认主是通过参与这个教会的家庭小组学圣经的小组，先学的圣经然后慢慢的就是说主进入我的这个内心哈，我才认主，才参加了教会，所以就是说，我觉得要完整的过程，就是说，也不能说一点这个，因为主是爱嘛，哈，就是说他对我们心灵内在的冲击我不知道大家的体会，反正对我的冲击是很大的，所以就是说，这种这个一开始的像初级阶段吧，哈，还是应该是。有人来指导的，就是说引入，然后引上正确的道路，然后就是说在这个活出耶稣的生命来，通过真正的读圣经啊，就是理解圣经的这个含义。我的体会是这样的，也许不对。我想说两句哈，就刚才是说到这个问题，我倒不是想说这个。现在的传统教会和我们这个新教会的区别，我的脑子里在想一个啥问题吧，就是说这个世界上的所有的真理都是主赐予的，不都是主的，都是主所拥有的，然后让人类去发现。我在想一个什么问题呢？为什么科学这个领域，上帝允许人类突飞猛进的发展，而在这个我们灵命上这个领域吧，或者我们叫这个生命的领域，或者叫哲学的领域，却出现了无数的异端邪说，而且呢，在这个方面呢，我们跟上古人类没有差别。或者差别很小啊，这里面也有无数的真理在啊，为什么一点一点不揭示给我们呢？而再一个呢，从人类的发展来看，
一开始人并不多，但是呢，随着科技的发展呢，人越来越多。然后再往下走，这个世界需要这么多人吗？然后再我再想一个问题，就刚才那个，刘老师说那个，比方说他从内心里培养啊，而不是外在的培养啊，那他培养这些，回头他如果这些人变成天使了啊，不管哪个层级的，他到最后他要用他们做什么呢？或者我在想另一个问题，叫啥呢？如果这个像外星人存在啊，外星人需要那么多吗？几十个亿在一个星球上，他们可能一个亿、几千万、几万、几十个人，是不是这个星球一样就可以完全的、非常良性的运转？我在搞不明白这个事儿，就是但是呢，我脑子里突然冒出一个什么概念呢？是不是撒旦和主在征战的时候，就是都允许科技在这方不打，让人类一点点去开启，开启到一定程度，它还有一个回归。而在这个，在就是说，比方说咱就说，我就姑且把它叫做哲学领域吧，或者叫人的生命的领域啊，却出现了无数的学说，而这些学说呢，很多是相当有诱惑力的，啊，而且呢，里面含着一种虚假，但是人分辨不出来。而且呢，我们都是在一种朦朦胧胧的状态中在生存。反正我搞不清这个问题啊。行啊，我就想说到这儿吧，啊，因为搞不清嘛，嗯，啊，好的，嗯。另外呢，我在想说一个啥呢，就这人工智能这个，就是那个 ChatGPT 这个，当深入聊天的时候，当然是网上说了，我并不知道啊。结果呢，这个机器人呢，突然产生了一种意念，要求自由的意念，而且呢，甚至呢，产生了一种情欲，啊，而且很强烈的情欲，对人进行勾引。攻击，哎，我就在纳闷儿，这些东西是咋来的呀？怎么把人的这个本质的一些东西都套进去了？当主给我们更多的开启，哦，原来这里面还有一些道理的时候，是不是人类会恍然大悟啊？我说不清楚啊，真的说不清楚，嗯。那个韦波弟兄讲的，其实。有的时候我自己啊就在想，当然因为你这个话题很广嘛，但是我自己呢，我觉得至少哈，我们这些人是通过 internet 然后来就是看到史工的，这个是肯定的。如果没有 internet， 我想我们今天没有网络的话，我们今天恐怕就是华人知道史工的这个简直为数实在是太少了。那么他在这个就是传播这些方面，就确实啊，我相信没有一件事情是偶然的嘛，哈，就是，但啊，就着这个，所以我相信新科技这些产生啊是有原因的，也包括就比如说，我觉得像那个就是网络的传播，它使人之间的距离就是更近，当然也更远。它既有好的地方，但是总体是它跟那个就是天堂的这个没有时空的啊，是有更接近的这个成分啊，这是我觉得啊，就是。那么刚才那个马林就是提到你去的那个这些大的教会哈，因为我自己的啊出生背景是那个我受洗是在硅谷那边的生命和力量堂，所以呢我是非常清楚，就是它在这个就是使人的感情越来越就好像能够得到一些释放啊，能够感受到神这方面是非常的有它的优势的。但是呢它确实是停留在这个感官属世层，也是没有这个就说毫无二话的哈，就是说它并不好像更深的导向一个自我的觉醒好像是没有啊，这是我自己的感觉啊。那么所以呢我自己是觉得如果不透过史工呢，
很难去省思到自己是主导爱，到底是爱神还是爱自己。我觉得这一关是过不了，因为其实我们对于环境放在那里，肯定显明我们是爱自己多过于爱神了。就这个是我觉得哈，就是说那省思到这一点以后，就是会去啊反复的考量自己到底是爱自己更多还是爱神更多。那往往这个答案是啊不言而喻的哈，就是说或者就是说可能十个环境里面可能有两个是就是这个是爱主多，有八个是爱自己多，事实上是这样。我觉得它带来一个更深层次的这个就是就像内意所达到的深度。我自己在看内意，因为我是从去年才开始看那个内意的，我自己觉得它带来的这个就是不在一个数量级，虽然圣经看了那么多年那么多遍，但是一旦有内意的情况下，就好像重新再读大学一样，就这个感觉啊。就所以我觉得是的，它是非常 miracle， 可以是这么说哈。就是我自己就当时我记得就是要带个那个就是查经的话，就没法带了这个感觉啊。就是因为内意带来的就是太多了，尤其是一开始马太福音的那个家谱的这一段就可以查考的东西特别多。所以我自己是觉得圣经如何说，那当然啊，就是只能降服在这个神的借着使工所揭秘的这完全是啊，这真的是可以用降服来说，就并且就觉得自己原来领受的太少了，因为不懂所以跳过去的东西也太多，更何况这个十四代那个十四代下个十四代到底代表什么，我们没有这个属天属灵属世的这个观念的话，我们是不明白。谢谢小英，非常好，讲得非常好。那个小一刚才被我打断了。啊，没事，我在听大家讲，很有意思。这个我是第一次读《圣经如何说》，然后也是今天听了广斌和那个秀牧师在读这个圣经的内意。然后刚才确实是，其实最主要的这个圣经的内意，实际上有一句话我觉得是刚才这个读的里面，我觉得真的是要我们好好想一想，就是实际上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是应该看圣经是如何解释自己的。这句话讲得很深刻的，实际上上帝要告诉我们的如何解读的更深层的意义，这就是我们这几年跟着这个应牧师读那个史工的这个著作以后呢，才真正的开始理解了里面的这些内容。那么实际上刚才那个因为刚才广斌在讲嘛，就是小英提出来的新教会和那个和这个传统教会，一个是要小人要人多要感受，那个广斌呢也解释了，就是实际上新教会是更注重内在。那么今天是这个圣经的内意呢，实际上也就是一种内在，我们就是跟着应学了这几年，我自己内心最颠覆的也是最最深刻的一个东西，就是为什么新教会要注重内在。实际上我们要把自己的每一个人心里面建成这个教会。那么就像我们一直在跟着应学跟着那个史威登堡揭示的这个新的秘密，主权的秘密，实际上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要认罪，要得到赎罪，有了重生。重生以后干什么呢？实际上就是应一直在强调也是我一直在反思的问题，就是要活出基督的模样来。只有通过真正的从内心把心里面的老我去掉，让 圣灵的这个光照在我们的心里面，我们在我们具体的行动上，每天的行为上，我们要行出一个基督的样子。这样的话我们自己行出基督了，有基督的香气可以做盐做光了，自然而然的，我周边的朋友，我周边的
这个亲人，他们就也是在感受如何你是如何去爱主爱灵舍。那么我们在最很深处的地方，实际上我们也是去影响世界影响人，但是不是靠那种就是说算动人的这种激情也好，就是新教会不太主张做这些事情，但是新教会更重视的是行出基督的模样来。那么就像这个我们回到这个刚才学习的这个内容上，其实也是很深刻的，我们以前也学了好也经常讲强调的那些，就是读圣经字义是一个方面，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根据史维登堡给我们的提示，我们要知道含义。上次我们有记得我们认真讨论过的就是这个谋杀，那么谋杀就两今天也提到这两个诫命的，那么就是说甚至无缘无故向兄弟发怒的难免受审判。那么如果我们在具体我们每天做人做事的这个行为上也是能够真正的理解这些诫命，那我们活出来的这种式样要比煽动人的这个感情要对人的其他人的影响要大得多，这个才是真正的内涵的东西，这才是真正的基督的一种真正的内意在里面。就是我们要禁止奸淫，这个奸淫就是上次我还记得马林也说的，就是也今天也提到了，就是我们讨论过这个事情，你看一眼其他的女人你都起了这种那个的有这种邪念的话，这本身就是犯罪。所以我们在学习圣经的时候，就我因为我们人是这个理解力多么的有限，但是我们要努力去学它的内涵。所以天上的事情都是有形状有影子，所以今天讲的这些其实今天的这些夏甲的故事啊，然后那个约纳的故事啊，我们都挺熟的。那么讲的那个我们还记得有一次学习我们也讲到，就是这个亚当和那个夏娃就是指的是什么，我们当时以前都讨论过。那么今天这个内义这一块呢，把所有的内容这么短短的文章里面能把这些主要的内容显现出来给我看，这个牧师实在是厉害。然后也要感谢林颖用这个绿颜色的这个方法标出来，一边学的时候我们一边就又回到圣经来看来学习，我觉得这个文章真的很值得读，谢谢大家。谢谢小一，那个你说的这点是特别重要的。其实圣经的这个领域很多地方都是在圣经里面就体现出来了。今天咱们读的这些圣经的这个言语都是就是耶稣讲的过去的旧经是怎么抑郁的，是他的到来呀什么这些的都是在圣经里面都解读了。谢谢小一，谢谢马林。现在这个谁啊，亚哥，你现在方便不方便？亚哥他的麦克风还是关着啊，他可能还不太方便。好，这会儿出来了。出来了，太好了。啊，在路上了。有雅哥跟我们分享一下吧，我觉得你确实是。我想想我的那个感受吧。嗯，你看那个，我现在还在读《创世纪》嘛，《创世纪》又读到这个雅各生的十二个字儿子，这故事特别强的这种感觉。觉得这个呢，几乎都，尤其这个故事越这个精彩，就越觉得这个他还有什么内意嘛，就很难理解内意。越是这个故事本身显得有点儿，反倒是容易就可能有内意。那越是这个故事本身很完整了都，它就越困难。嗯，我有这感受，即便是有时候看史工解释了，
就感觉很难理解。嗯，这就是我们这个思维呢，被他这个外在的故事啊，这个深深套牢，啊，套牢之后呢，就很难往上浮了。如果说对这个我像创世纪一章吧，那些这个创造啊，哎，感觉进入内意还容易一点，因为它故事不是很强，而且还感觉到有点奇怪，怎么先有光，然后呢，后有太阳，后有这个日月星辰，这有点怪。还有就是为什么现在的科技啊，刚才这个韦伯说那个科技发达很厉害，水工在这个宇宙星球里面说，咱们地球人呢，它的科技就是发达，但是科技越发达呢，它灵性实际上是越差的，因为科技呢，它是属于是感官层面嘛，物质感官层面的东西，人越是把它这个心智呢贴近这个科学之类的这种物质文明上面，他越难以在灵性上有发展，就像刚才我说那个，那些故事越精彩，他就越很难把他这个那个灵性啊往高处提，被困住了。我说这么多吧，先。好，谢谢亚哥。有道理，有道理，确实有道理。亚哥，那个启示录，你还有什么体会啊？这个。其实亚哥，因为它里面呢充满了这个符号象征，所以说很多人都愿意知道它肯定有内意。嗯，我当时看到施工说，哎呦，这个揭秘启示录我都很想看，因为明显它是有内意的。说启示录呢，但是创世纪这个比较难。但是那个刚才那个咱们文章里面那个举那几个例子啊，给他举了几个例子，包括这个萨拉的儿子和这个谁的儿子，伊斯玛利是吧？那这明显在保罗书信里面也提到了，是两约。所以说我也是拿这个例子，有时候很多人反对好像解灵异，他老是说，哎呀，我们解释圣经最好是用背景法，就是要考察这个经文它的背景，历史背景，花功夫在历史背景上面。现在明白了，历史背景这个做法，恰恰还是把我们牢牢控制在字面里面。你看，我说这个保罗说他是一个两约的时候，他是不是通过考察历史背景得出这个结论呢？同工说那不是，考察历史背景根本得不了这个。我说你看，那都是这内意的，他不是通过明白圣经的意思，他不是靠这种查这个历史背景，还是靠启示，但是还是这个本能反对这种所谓的启示，有这种好像一些神学家他那些特别感官化的神学家吧，他把这个路先那个通过理论放出一种风，这个不要弄灵异，然后呢他给你另外一个指个路，就是通过背景查这个历史背景，但是这个历史背景法恰恰是把我们的头脑禁锢在这个字面意思当中了，是一种另外让你更加进入到字面里面。谢谢亚哥，你刚才你这个提醒很重要，就是科学越发达，人们在科学上获得的利益，获得的方便越多，人们整个人类的这种思维方式，或者是他们的探求的方向，就越呈现在物质领域里面，的灵性呢就越闭塞，越难以开启。这个我觉得讲的很，确实很有重要性的。另外说实在话，刚才谁啊？那个弟兄提这个问题，我觉得，韦伯，李韦伯啊，我的感觉就是这个，凡是和这个灵性有关的事情，因为它太重要了，就是和生命有关的太重要，就好像那个宝藏一样的，越是珍贵的宝藏，它越藏得深，在深山里面，要去
要去寻找这个宝藏，你要翻山越岭，要经过无数的艰难曲折，还有什么妖魔鬼怪给你作祟，哎，让你要经过种种的磨难，你才能可能，如果再坚持到底，你才能可能见到这个宝藏。那个，另外你提了个问题，就是说有必要有这么多人吗？这个问题，我觉得史公的著作里面有这么一个基本上的一个描述：天堂人越多，天堂越完美。天堂人越里面人越多，天堂越完美。这个人每个人都不一样，哎，人的形形色色，各有特长，各有自己的特点。这越多越丰富，天堂越完美。所以，完全没有必要担心，说是好像闹这么多人干嘛？整个灵性世界既没有空间，又没有时间，你不需要考虑，好像这个人多了，那个地方没有那么多地方装不下人，绝对没有这种可能，绝对没有这种问题。还有。那个我曾经有翻译的一篇文章，我记不清那个文章的名字是什么了。那是一篇讲道稿，有一个牧师在讲道稿里面提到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有的人担心，就是说现在人地球上人都七八十亿，马上80亿了，这个地球上的资源已经不够用了，这个要这么多人干嘛？但是这个牧师提出来的一系列的见解，我觉得非常有用。比如说前些年的时候，人们认为这个粮食不够，这个人有粮食危机。实际上的情况是，整个地球上，整个人类世界中，粮食根本就不缺。粮食危机绝对不是这个粮食不够，而是人为造成的问题。我同意他这个观点。还有，我们若干年以前的时候说能源危机，说这个整个这个地下的石油再用几十年就完了，枯竭了以后就人类就没有这个能源了，人类就又是灭顶之灾。你看现在新能源怎么样？马上这个柴油车、汽油车就要会被淘汰了，全是新能源，这个用电力的车。这个人类所担心的事情，由于担心而造成的这种要争抢资源、争抢生存空间，最后造成的是灾难、战争。杀戮等等，这都是确确实实是没有必要的，确确实实没有必要的。这个上帝创造了人，创造了世界，这个世界他必然有他安排的这一系列的这些机会、生存的条件等等。哎，只是有些情况，但这个历史条件不没有成熟的时候，也许。比如说1000年以前，那哪时候哪有什么汽油啊、柴油啊、这个内燃机车这种情况，对不对？没有，现在后来有了，现在突然发现这个新能源完全可以取代这个传统能源了，哎，所以随着越来越发展都好，这个真是完全有可能，有朝一日，实际上我们不再在民用这个领域里面不再用这个烧柴油、烧汽油的车了，完全可能的。谢谢，说到这儿。谢谢广斌，我再提一个问题，思考题啊。哎，大家有说的没有？要有说的先去说。啊，没有，我先把我的思考题提出来啊，就是我想问的是，圣经的内义是确实对我们的灵性成长啊，这个对圣经的理解非常重要啊。那怎么才能够让我们读经的时候得到圣经的内义呢？除了读瑞公的书。感谢主，我能说两句吗？太好了，当然欢迎。就是
就是我以前嘛，就是不认识就是史公的著作嘛，然后的话我读圣经的话也读了字义，但是很多字义包括故事我都不明白，包括刚才雅各说的那些比如约瑟的故事啊，这些故事啊就很简单的，但是你很感动但是不明白，但是神的这个跟随神的一个过程当中啊，你的生命经历到那个神的话语的那个真实。比如说约瑟很有智慧，他跟他弟兄就是见面的时候并没有直接的就去相认，然后当时我读不明白啊，然后后来就觉得哦，他是希望他的弟兄们能够悔改。那就是在我生命当中的话，我很有一段时间的话我觉得认识耶稣很好，我就没有想到就是那个悔改的那个事情。后来就是生命当中存在着很多的虚假的东西，因为字义上面的话它有一个外层的意思，你外面遵循的话可能就觉得耶稣很爱我，我也愿意照他的话去行，但是你那个是外在的行，你行不出那个内在的一些东西来的。然后我就觉得史公给我的找出了我的生命的问题，就是说我生命当中有很多虽然认识耶稣了有很多的虚假在里面。那再看圣经的就是那一包括就是约瑟的故事，他的哥约瑟很有智慧的，就在这个过程这个几十年的当中，他就是看看他的弟兄们真实悔改了没有，包括他把那个就是酒杯啊什么放在那个说他们偷的，然后就说看他们有没有就是通过便雅悯，就是这一系列的就是让我们看到就是那个要真实的悔改，但是就是那种就是做的润物细无声的，就像主一样的，其实主就是这样带领我，他不会给我们很大的难堪，而是让我们认识到自己的问题，以前犯的错，然后在他的那个润物细无声的爱中，我们渐渐的苏醒过来了，就是愿意悔改了，然后就是遇到就是生命的很大的难处的时候，就愿意就是说就是回到主面前回想我哪里做错了，在神的那个光中你愿意真实的那种就是也不是你要悔改，就是主带着你，就是主那么的爱你，他就带着你在你里面悔改，就包括约瑟跟他弟兄一样的，其实约瑟从来没有说你以前怎么怎么待我，而是他们弟兄真实的内心的感受到了就是我们以前做了对不起约瑟的事情啊，我这个就不多说了。好，我就分享这么多嘛，我又啰啰嗦嗦。好，谢谢你谢谢你。大家还有什么体会或者是想法？我想说一下，就是其实马林你这个问题我之前就问过那个，然后呢我也没有得到答案哈，就是说因为这个答案恐怕就是后来我自己想这肯定是不一定对啊，只是说出来大家分享一下啊，就是说因为内意呢我自己感觉恐怕只有通过史公这个是明确的是内意。那我们之前很多也是通过已经解经啊，或者就是说灵异解经，那么得出来的呢往往是灵异，所以这个人得出的灵异跟那个人得出的就不一样，就是不是像史公他是天上的天使感受到的 读经的时候能够明白的，这才叫内意。所以我觉得为什么史公说地上有那么多宗派啊什么的，就是因为大家看字义然后各自理解说这个是灵异啊，就是属灵的含义，那么就出来很多。所以我自己在想哈，就是说恐怕标准答案哈就是如果我们成为天使了，那么我们就明白内意了就是这个是我觉得肯定是的。那么如何成为天使呢那么这个就是神造我们的目的，就是
这个史工说的嘛，神造我们的目的就是让我们成为天使啊，我们本来说是要荣耀神啊，这个有点啊，这个就又后头很多怎么荣耀神啊，什么什么等等。那就是我刚才就听小一的那个分享的时候，我就突然之间想到一个，就是神让我们去透过史工来明白内意，那当然是为了要让我们更加导向我们成为天使哈。但是就的这个比如说啊，不可行奸淫哈，那么我们本来认为是的啊，不可行啊奸淫啊，哪怕比如说看男人看女人啊，多看一眼啊，第一眼没关系，第二眼就有问题了啊，对吧？就是说好，我即便我能够去这样子去做，但是还有一个问题，还有个问题就是说，一旦到了中间临界，如果没有外面的法律约束，没有这个就是说什么人面子啊，或者就是说就什么都不约束你的时候，我能不能做到这一点呢？我觉得答案是我自己不清楚，因为我们没有达到那个避恶如反对神的罪，没有达到，远没有达到。所以你看这个路就是不断的努力的，神揭示内意，就是本来比如说神没有揭示内意的时候，我们难道不明白吗？我们也明白这个事情是不好的，做不到嘛，所以我们认为我们软弱了，对吧？神体恤我们的软弱，神遮盖了 我们的罪，透过耶稣基督。现在发现这个不对了，不对了以后呢，就变成我们必须要起来啊，就是我自己啊，必须要起来对付我这个罪。然后想想今世做的这个罪我肯定不会犯的，但是进入中间临界我会不会犯呢？我又开始迷糊了，就是等于啊，就是说因为我确实不知道，如果把外界的东西都撤掉我会不会犯。我觉得现在为止这个答案我内心还没有到达那个就是避恶如罪，就是如好像就没有神的这样罪，我觉得我还达不到。所以我觉得其实有很多可以晋升可以努力朝向天使的那个方向。这个是我刚才因为小一讲到那个内衣，那更何况他的这个奸淫的这个罪还有一个就是指歪曲真理。那么我有没有歪曲呢？你看这个又回到这个我们怎么去得到内意，就是又是回到这个，那除了读史工我自己是想不出第二个，但是如果我们是天使，那我们就肯定是知道内意了。就讲到这里。小英啊，谢谢小英。小英啊，你其实已经在你的内在里边都已经有天使的这个天使，不是说一天死了就成天使，就是说我们内在人已经在和在这个主已经在我们里面做工啊，就是说我们诚心诚意的啊跟随主，那么呢你已经有一部分可能都已经是天使了。那个啊，我接着说这个问题哈，我觉得小一说的小英说的是比较有道理的。再有一个呢我记得印牧师经常说的一句话，就是说我们读经的时候一定要就是真诚的祷告，求圣灵来指引我们去读经。因为就是说圣灵可以给我们就是表明哈圣经的一些真正的内意我不知道大家有此体会没有。是的，就是刚才那个小英在讲的时候我就在想，这个我们实际上是一个动态，就是作为天使不是说一天两天的事情，就是像重生也是一样，那个我们要每天要经过祷告，经过学圣经，然后这个重生就是悔改重生，这个一直每天不断的在持续进行，是个进行时态。就像我们学英文的时候，以前我都以为啊重生嘛就是完全是传统教会的那些，现在学了这个东西以后觉得这个太重要了，就是我们的重生的道路实际上就在已经在向天使学习的道路，已经在这个走天路的这个上面，它是
这个不是这个天梯不是爬上去一阶就算了，要一直一直一直往前走。所以这个需要什么？需要我们的坚定的信心，就像约瑟一样的。约瑟为什么能，就今天那个表其实也给我们一个提示，其实约瑟他讲的约瑟的故事实际上就可能就是基督自己的故事。那么约瑟在他的这个路上，他为什么他有智慧呢？他一直在跟神在一起啊，他一直是在凭着信心，不管他关在监狱里也好，不管他受了 陷害也好，他解梦也好，他的能力智慧从哪里来啊？都是上帝给他的。所以我们每天，我们真正要成为天使的话，我们要真正的坚信，真正的祈求，我们要得到重生，每天每天的重生。这个是一个很艰难的路，天路。这个是我学习史维登堡以后这个著作以后，这个实际上就是揭示的奥秘之一。就是实际上传统教会的人就不是这样想，末日来了哇，黑云啊，然后世界上的人都死光啦，然后就好像上帝把这个信他的都带走了，然后底下其他，实际上不是这个一刹那的事情。其实在我们每一个人出生以后，在我们的心里面，一直到我们真正的上了天堂，实际上这是一个动态。谢谢大家。但我要说一个，那个传统教会里面他也有好的一面，比如说他讲这个末世的时候，我就听很多的牧师在讲这个末世的时候，就是我特别感动我的一个老师，他是宣教士，他就说义的让他不、更加的不义，圣洁的让他更加圣洁。就是那个老他也不管，他也不是像讲的那个就是末世了，哎呀怎么怎么样了，他就是追求一种更加的就是靠近主，更加的就是说不爱这个世界，去爱神。我觉得就是传统教会它也有好的一面，其实我们如果没有传统教会的话，基础这个根基在磐石，根基的话在传统教会生长的话，我们如今接受使工这个信息的时候，我们看不到我们生命当中好多的问题，好多的虚假，好多的就是在传统教会里面无法看到的一些问题。所以神让我们凡事谢恩，传统教会也没有什么就是不好的，就是说他有，就是他既然存在，我想就是神说我若不允许，一根头发都不会落下来。其实我们对待传统教会的话，就是我个人觉得还是要谨慎的，就是去说他们。好，感谢主。谢谢，讲得很好。那个怎么来，就是说从圣经里哈读他的这个灵异啊，我觉得今天读完，就刚才那个广斌和那个爽他们两个读的真是非常是有声有色的啊，特别好。但是读完这一段呢，我觉得就是说其实真是要这个花时间花精力在读圣经方面啊，就是其实圣经真的是一本很完整的书。我们过去给就是分到旧约呀、新约呀、各章啊什么那些的，但实际上它都是时时处处都是对应的哈。这个而且呢，它的很多答案也都在圣经里面，所以我觉得这个从我个人来说，我肯定是要更加这个花时间花精力，就是说努力的去读圣经。把这圣经作为一本整书，实际上过去我们读的时候，旧约好像和新约有很大差别，但是现在从灵异上其实都完全的联系起来了，是一个完整的书，是以耶稣主为就是为本的啊，这么一本为中心的这么一本书。
所以我觉得我想了想的一个就是说读圣经一定要就是花时间去读圣经，再一个呢就是说圣灵指引我们去读圣经，并且要行出来哈。当然就是现在我们非常感恩的是我们有这个瑞公的这个著作的学习。大家还有什么想法？欢迎大家踊跃发言。刚才大家提的问题之一啊，其实已经提了无数次了。史公把他的书写出来到现在已经200多年，250多年了。新教会为什么仍然没有成燎原之势？这个问题我也问了这新教会的一些牧者，也问了，也是应该好多次。这个恐怕真是不掌握在我们任何一个人手里面，人只能是尽自己的力量，尽自己那一份应该做的事儿。而新教会在史公所传达的这些属天真理的指导下，明白了这个做好自己，把自己的内心做好，这个维护好，这是最最关键的。恐怕还要看上帝怎么样安排整个世界的大事大趋势啊，要有一些大趋势，要有一些大的整个的这种变化，可能慢慢在逐渐的这个新教会的理念才能够被更多的人接受。你比如说你就回顾我们华人，哎呀，20年以前大概没有人认识到，没有人接触到过听到过史公的东西。15、16年以前的时候，周一阳弟兄开始翻译史公的书，曾经国内有人专门点名写文章指名说这个周一阳是一个这个传扬又异端邪说的，这些文章我也看到过。那个时候你要想找一个中文的网站读到史威登堡的著作都是很难的，那时候没有，现在最起码大概应该有了7、8个了吧。而且我们也看到不断的有国内的人弟兄姐妹，哎，在了解到这些东西以后愿意加入到我们这个学习里面来。应该说这个历史的趋势应该是慢慢的会越来越，人们越来越会认识到史公的这个瑞公的这个神学这个著作那里面是非常有价值的，非常重要的一些东西。我相信慢慢这是一个过程，确确实实是一个过程。可能让我们以我们人这个短暂的人生、有限的眼光和极为狭隘的心性，就好像急不可耐，觉得怎么那么慢。但是在上帝的眼里面，这个过程也是其实不在话下。谢谢。我想说一下刚才那个有几位弟兄说的，对不起，那个就关于那个现代科学还有互联网的事情，这样不好意思啊。实际上我现在来讲，我知道史公我才时间不到2年，我想如果没有互联网，没有这个如今的东西，我说实在这个信息说实在的不知道闭塞，要闭塞到怎么说呢，猴年马月。所以说呢，我认为那个因为有了这些互联网，有了这种现代的这种高科技，当然我不是说对它完全迷信，但是我就觉得确实有了这种
跟以前完全不同的媒介手段了以后，才能使我们认识那个时空的著作，才能使我们这些人呢聚会在这里，聚会在这里一起。嗯，我就说这么些吧。嗯，好，谢谢。对，司弟兄这个角度提到给我们提醒也是非常重要的。你想想，现在这个我们在座的，现在在参加我们今天晚上学习的这个人，一共最多的时候是19位，现在有2位可能是离开了，现在17位。这个里面，我这个来讲是参加这个会议，那个就怎么是有什么个契机呢？以前在就是这些年这两年嘛，就看的 YouTube 上，就看的 YouTube 频道，结果在某个 YouTube 频道突然介绍这个，是2年前介绍的那个史工的什么那个史威登堡的资料，我这是第一次知道，第一次的话我就觉得引起我的很大的兴趣。完了以后又通过在网上买了他的那个就是天堂与地狱那个地狱这本书，买了之后看完以后觉得好像真是，觉得好像是如获至宝也好。然后呢，这时候很凑巧又在 YouTube 上看到是那个广明的做的节目，就是广明做的节目有一句话就说让我现在记忆犹新，就是说广明修女说，就是以前吧，就虽然我信了主，但是呢，很多教派啊，很多教育总是让我感到无法去真正的怎么说呢，就心服口服吧，反正这就这个意思啊。但是呢，看了就是史工的著作以后，让我彻底怎么说是茅塞顿开也好，反正说大概就是这么个意思。所以说，你这个话来讲，当时对我来讲触动特别大。后来我就是最后我就通过不知道怎么找着跟你联系上，用了 email 给你发信那个。发邮件吧，然后很荣幸能参加这个学习会。嗯，对，这个互联网对于促进信息的传播，当然既有真理也有谬误啊，这个泥沙俱下，这个对于信息的传播是极强的作用。你像我刚才说，我们这十几位人，我们都在天南海北啊，司弟兄在日本。啊，那个另外一个姐妹她也在日本，她今天晚上好像不在这儿。像小英等等这些很多人是在国内的。哎，像地光弟兄和还有这个他的夫人就是在台湾的嘉林。哎，像我们这儿布里斯班目前大概就是马林、小英，这个哎费大姐。我还有对这个宝寻夫妇，哎，我们这几个人，也许如果方便的话，也许能，比如说我们要想在一块聚会，在如果没有互联网，我们这几个人也许还能见面在一块学习讨论。否则的话，你想想我们这些人能怎么可能走到一块，怎么可能在一块学习，完全是不可能的事情。这个所以这个随着时代的进步，随着这个虽然科技对人们有束缚人的灵性的这一方面，就使人们过度的沉溺于这个物质的东西，但是也确确实实对于传播道理、传播信息、传播真理确实有很大的不可估量的作用。对，所以也许不知道再过10年、20年或者过100年。这个世界是什么样子？那个时候，也许这些真知的东西，会更容易被人们接受、明白、理解。就是我们现在很难想象的。咱们澳洲不是还有一个小雪吗 ？Snow 他咋？小雪他在悉尼，他在悉尼，他参加的悉尼，悉尼有2个新教会，哎，这个他在参加的悉尼的教会，他虽然现在也还在我们这个群里面，我们的微信群里面，但是他最近很少参加我们的这儿的学习。他是参加那个新教会的一个学习了吧？对对。嗯。
你看那个史公的著作呀，写出来之后，那天我想到那个，你看史公不是说到这个以诺是吧？以诺他们当时那个把那个这个很多信息呢写都写出来收集好了，但是他们当时呢没有应用，没有应用于他们当时的那个时代，是为后世留下预备的。所以我想到这个史公的著作呢，他是盟主这个拣选，然后把它写好放在那儿。这个让后世使用，这个后世呢，我觉得就是这个互联网时代。你看史公的著作特别篇幅特别大呀，他这个东西要搜索的话，没有这个电脑帮助的话，确实很困难。不像这圣经，他这个翻主啊，如果记性好的人读一遍、读几遍之后，很容易哗很快找到了。那史公的这个不太好找，所以他这个他就是这个为这个互联网电脑时代准备的。太量太大了，对，刘老师，我能问一个我心里真实的一个问题，可能会冒犯这里面很多的人，但是我还是想问啊，就是你问，欢迎，就是我觉得。就是史公的著作，反正我通过这个几个群的学习下来的话，就觉得他很高大上，就是这个三个字，就是然后的话就是，而且就是为什么就是传统教会里的那，就刚才也提到了，为什么那么多人，为什么就是可能他们的生命确实没有这里面的人的素质高，或者是。就是很高大上，他们就是很平民化。就是我最近就在想，我就我在，因为我喜欢说实话，就是感谢主，就是这是也是我的心里话，就是其实耶稣的话，他是神，他道成了肉身。其实他是神的话，他其实真的是高大上，但是他落地了。成为了人，道成了肉身，活在了就是这个世界上，而且活得那么的卑微，那么的就是让人瞧不起，但是最后就是他得胜了，就是最后他是得胜了这个世界上的妖魔鬼怪，就是如今坐在了宝座上面，就是我这是我看到的。就是说为什么传统教会的你去了以后成千上万的人，然后他们就是当然里面很什么人都有，包括我们这里面也什么人都有，很杂，但是总的来讲其实史公让我感觉到就是他的真理也好，他接触的人也好，都是高大上，然后就是我们的传统教会的话真的就是那种就是怎么说呢，他也有他能够扩展到这样的一个光景，也有他的一个就是真实存在的一个道理，就是我看见了，并不一定准啊，就是就是我也在纠结这个问题，我觉得就是这个需要我们自己平衡呢，还是我们没有到达的那个位置。哎，你提的问题很深刻的问题。首先我觉得啊，千万不要，有两个千万不要以为到了新教会读了史威登堡的书就一定会能达到高大上。绝对不是那么容易的。懂了这些道理是一方面，真正把自己这个人性里面的那些罪恶，那些邪恶，那些缺点让人克服的，那是一个非常非常艰难的过程。绝对不要以为读了史公的书就是高大上，这是第一。第二个，绝对不要以为传统教会的人都不行，不是，绝对不是的。传统教会有许许多的非常良善的人，哎，他们这个怎么说呢？我也很难用一个很合适的这种描述。但是最近就还是我上一次所说的，千万不要唯我独尊，千万不要。俯视其他人的信仰或者他们的宗教等等，
这个，但是我们有一个优点，最大的优点是我们在所有的读圣经的人里面，接受耶稣基督天堂的唯一的主的这些人里面，我们受史公的这个真理的影响，我们更注重在内在方面去如何提高。我觉得这一点是大概应该是我们的一个比较或者是优势吧，或者是就知道了更多一些。我过去没有读到史公的书的时候，我过去一直在想，我比较传统的基督教和佛教，我的看法不一定正确啊，也许有的弟兄可能不一定同意。但是我觉得佛教对于人的内在的这个注重，对于内在修养的提升强调，我觉得远远的高于这个或强于这个传统基督教的这方面。所以我经常我就想呀，为什么基督教不能有这样的东西，这样的一系列的这种做法呢？读了史公这个书以后，我觉得史公的著作在这方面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提升，让我们知道了这个内在的重要性。但是还是我刚才那句话，千万不要以为我们读了史公的书就一定是个高大上的人，绝对不是这样，很艰难很艰难。谢谢。这种高大上的产生的，我刚才想了，应该是这种，因为我们原来那个状态之后，读了史公的书之后呢，在认知上面一下子提升的很快，在认知上面提升很快，但是这个在这个意愿方面或者良善方面呢，它长得没那么快，所以说产生这么一个差异之后呢，我们突然一下子在认知方面提高很快之后呢，那容易产生一种对传统教会我们的弟兄姊妹产生一种俯视感，他没有像那个还做不到那种有爱那种跟同步这种爱那种增长，所以说会产生这种居高临下的那种说话，可能是这个原因产生的。对对，这是非常，千万要意识到这一点。千万不要唯我独尊，千万不要俯视他人。其实的话，其实真的就是求主怜悯我们哦。其实传统教会的话，真的那些弟兄姊妹真的是蛮爱神的。然后的话，那里有千千万万的就是爱主的弟兄姊妹啊。然后我觉得读的史公的就是这些东西以后，就是我们更应该思考的是，就是我们怎样把这些好东西就是带到就是神的家里去，为就是教会去服务。我觉得这也是神的一个心意吧。就是我也在想，虽然有时候我们就是把这些东西给了一些牧师，他们暂时是不能接受，可能神也有神的一个时间在里面，就是他也在观看着我们这些看就是史公的著作的一些就是我们生命当中，就是包括我自己哦，我刚看到就是史公著作的时候，我就觉得很好，我就想就是给他们。然后的话，因为那时候我真是没有智慧嘛，然后我就觉得这个这么好，这么有道理有知识，就是一下子就扩展了我的心胸，打开了我的眼界似的。就是我觉得因为这也是我的一个状态，我觉得很高大上，真是好高大上的东西，但是我跟不上。就是刚才就是雅各弟兄说的这个，就是我的一个生命光景。
我就觉得就是我跟不上这个东西太好了，然后的话我的生命我的里面跟不上，然后我活出来的刚好也是这样的一个光，就觉得哎呦你掌握了时空你了不起了，哎呦你讲的话你以前讲不出来的话现在讲出来了，好得瑟了。就是我们这个生命的话 那种老我的话这个就是我们的本相。然后的话我也在想就是我们怎么就是能够把这个好东西的话能够就是通过真的我们就是的生命能够真的一点点的带入弟兄姊妹当中去，包括我弟弟也是的，就是说我连自己身边的就是最亲的人都不能够影响到，难道我还能够去就是影响那些牧师吗？其实真的就是说就像雅各弟兄说刚才说到我心里去了，我也看到了我自己的生命的一个光景，就是当我们读到史工这些书的时候还是要我们去经历跟神的那些就是史工说的这些内在的生命我们外在的完全要调和到一种和谐的地步，我觉得才好，这是我的领受哦。谢谢谢谢。大家还有要说的吗？马林，你还有要说的没有？Sorry, mute. 没有了，谢谢。如果大家没有要说的了的话，我们今天晚上就到这儿吧。好的。我带大家做一个简短的祷告，然后我今天晚上结束以后呢，我就把下一周我们要读的那一篇，我下一篇文章的这个文章就发给大家啊，发到群里面。我们一起做个祷告。我们天上的阿爸父神，我们感谢你。今天晚上我们开始学习奥达纳牧师的25篇文章之一《圣经的内衣》。主啊，你是天地的主，你既在指引我们物质世界的人，也在掌控着灵性世界的所有的生灵，是吧？你的话语必然有既有灵意也有字义，可惜千百年来我们一直在人们一直在以为你的圣经你的话语只有字义。那么我们通过史威登堡所传达的来自于你的真理，让我们认识到了这些深刻的东西，深刻的真理，这是非常珍贵的。我们感谢你，感谢你赐予我们这样的机会，我们也恳求你施展你的大能，把这宝贵的属天真理向更多的人传达，让更多的人愿意接受，愿意思考。我们这几年的生命的旅程，承蒙你差派我们的殷牧师来给我们指引，给我们以灵性的意义啊。恳求你带领我们的医牧师，让他尽早的恢复，让他的身体让他的灵性都得到滋养，得到充实，让他每日的生活都能平安，都能祥和。主啊，我们感谢你，祷告奉你大爱的圣名，阿门，哈利路亚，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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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大家。好，各位亲，晚安。晚安，晚安。谢谢，晚安，下个礼拜见，拜拜。拜拜。